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全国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启发投顾杨吉正。昨天美股休市一天哦，昨天美股休市一天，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开盘状况哦。事实上今天跌蛮多的哦，现在跌了140点。那昨天有跟大家聊过美股三大指数同步微幅去跌破月线哦，昨天有跟大家聊过，尤其是整个费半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跟我们比较息息相关的费半指数哦。昨天这一根黑 K 棒跌了5%，那昨天休市，这是前天的哦，5%，它收在月线下面一点点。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聊过了，台股这个波段哦，它的走法会跟类费半非常的贴近哦，非常的贴近。从事技术分析，你要有能力去看出哦相关的哦相关的连结哦相关的连结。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跌了大概接近150点左右。今天的整个瓶盖族群里面，哦，公布了有2档重量级的个股公布了整个营收的状况，其中大力光的营收是40亿哦，年月减23%。股王大力光，哦，这个瓶盖股的精神指标，公布11月份的哦这个营收哦，有点令人吃惊哦，它月减的幅度还蛮大的，减了23%，年减29%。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档股王大力光今天啊，果然是今天果然是拖累台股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我们来看一下，哦，大力光今天跳空哦，今天呈现一个跳空哦，在月线下面哦，那这个公布10月营收不如预期。那另外一档重量级的个股哦，2474也是瓶盖股，现在瓶盖股这个波段走势相对比较疲弱，今天跌了7.6%，可成的营收则是跌破100亿，来到了96亿。哦，月减25%，所以今天的头版有2档重量级的瓶盖股公布了11月份的营收，都呈现一个比较大幅度的衰退。那这跟之前跟大家聊过的苹果新机销售不佳有关系。那昨天的消息，大厂都抽单，台积电也说他在度小月。我们来看一下可成之外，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哦，今天公布的这个可成又濒临前波低点。那接下来的话哦，月线被跌破，那另外台积电度小月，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的部分啊。事实上很多瓶盖股弱势反弹之后，就在这边做一个弱势整理。那接下来这些弱势的这个瓶盖股会不会破底，也列为我们整个观察的重点。那昨天有一个哦，整体这个总体经济面的消息哦，就11月份的哦所谓的 PMI 哦 ，PMI 是指这个制造业哦，制造业的采购经理人指数哦，跌破了这个龙骨线哦，来到了48。那这个总体经济面的这个哦，采购经理人指数是连续4个月下滑，也就是说，从2016年以来4月份以来，它首次的跌破50。那原因都来自同一个，跟刚才的大力光可成一样，因为整个苹果新机销售不佳，台积电抽单，瓶盖股里面的股王大力光。哦，可成10月营收表现不好，哦，但是这个是整个弱势的瓶盖股的部分。那事实上，在前天的这个美股的部分，所谓的尖牙股，不管是瓶盖也好 ，Google 也好，哦 ，Facebook 也好 ，Amazon 也好，哦，这些尖牙股事实上跌幅也蛮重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台股技术面上告诉我们什么样比较重要的讯号。这一张就好像是 S 光图一样，你在这一张 S 光图上，你到底有没有看出什么端倪？我们来看一下，昨天是不是一个跳空缺口？昨天是一个跳空缺口，哦，昨天12月5号是一个跳空缺口，9971这边的低点到10061这边有一个90点的往下的跳空缺口，但是大家有没有发觉，这个缺口有一部分是跟这一天的往上缺口是重叠的，9979到9971这边有一个小的倒状向下。哦，这昨天的部分留下了一个91点的缺口，并且有8点是跟这个往上的这个缺口重叠，形成一个小的倒状向下。这个就是技术派看证据做动作，哦，技术派实战派是看到证据就做动作。这边有一个往上的缺口，之前有跟大家聊过10月底这一个10几点的缺口，就确认它是一个反弹行情。但是大家有没有发觉，昨天这个缺口，它这边是跟这边重叠的？
哦，所以这个91点的缺口里面有8点是跟这一根红 K 棒的往上的缺口重叠的，所以这个形态上我们一样叫它小的倒状形态，哦，小的倒状形态。所以就整个今天再留下一个往下的缺口，我们再看一下，今天是第二个缺口。那今天的缺口位置，目前高点9850跟昨天的低点9916，9850跟9916，我们来看一下，哦，9850跟9895之间，哦，这个低点有到9895，哦，低点是9895，9850到9895之间。又留下了一个45点的缺口，这今天的部分哦，这是 Life 的节目哦，这是 Life 的节目，Life 的节目，你看盘，你要哪几个看盘的技巧很重要，今天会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强势股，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哦，这个跳空缺口已经是这一个波段下杀以来的第二个缺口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条月线，我们常常跟大家聊过很重要，费半为辅去跌破月线，哎，台股今天也应声去跌破月线。哦，9841，9841，那整个我们来看一下这个9400这边形成的哦，今天刚好这个现在这个点位刚好来回测这个上升趋势线，9400连接这个11月23号，我们来看一下，哦，11月23号9654，9400到9654这边哦，有一个上升趋势线哦，上升趋势线怎么画？我们在技术班有教过，这一条白色这一条。就是这个波段反弹的上升趋势线，两个低点的连线，一个10月26号的9400，一个11月23号的9654，这边形成一个上升趋势线。现在这个点位有一点点微幅被这根 K 棒一点点微幅跌破，再加上昨天跟今天各留下一个往下的空方缺口，那这个缺口里面有8点是跟这个往上的缺口重叠的，所以。目前跟费半还是走得很像，费半指数微幅去跌破月线。那我们来看一下，之前有跟大家聊过季线反压哦，季线就是这一条，哦这一条，这一条是季线反压。那扣底的区域什么是扣底？哦，相信有上我们技术班的都知道，回推3个月，一季大家的平均成本，哦一季大家的平均成本是往下的，也就是你如果说这三个月，你跟着一般。来操作，哦，目前收在这个下面，表示这一条是往下的。那就今天来讲的话，又微幅去跌破月线，所以说实战派是讲证据的。刚才看到了大力光跟可成公布10月营收，这个瓶盖股哦，之前大家都说一颗苹果救台湾，那现在的瓶盖股反而是毒苹果，为什么？因为 iPhone 的新机定价太高，所以导致了哦这个周期的部分，很多美国人甚至。哦，其他国家的这个用苹果的这个哦朋友也开始，原本的2年哦一个周期，现在变3年才换一只手机，导致了他的新机销售不佳。那相对来讲，整个供应链反映在整个技术面上，之前有跟大家聊过了，有些个股哦，有些个股走多头走势，有些涨价题材的个股进行所谓的终极大反弹。有些最弱势的瓶盖股是进行所谓的跌很深之后的跌升反弹，都要区分的非常清楚。那这些散布在每个族群里面，那这个波段我们看来看一下这个进行终极大反弹的，哦，这个矽晶圆里面这一档龙头指标，我们来看一下。实战派看证据，哦，看证据做动作，哦，看到证据做动作，这边是不是左边一个往下跳空？这边10月31号一个往上跳空。所以这一档个股它带领了台股展开一个波段的反弹，但是这边是纺锤线长的上影线带黑 K 棒，这边一个左边一个缺口，右边一个往下跳空缺口，又形成了一个倒状向下，所以这是一个整理讯号，哦，这是 K 线上这是一个整理讯号，好在它的月季线在这边交叉，所以说它如果能在月季线之上做一个整理的话。这边有一个整理讯号，哦，这边有一个整理讯号。环球金事实上公布的10月份的业绩都还不错，但是这个波段它是整个报复性反弹的一档先发动的个股，所以说这一档也列为人气指标，哦，这一档列为人气指标。所以在这个波段，你的操作上有些强反弹的，哦，有些强反弹你抢弱势瓶盖股的，见好就收，手脚要快，哦，
见好就收，手脚要快。那就整个大盘的部分，以比较宏观的，我们来看一下，哦，所谓的这一张图表，多头、空头、跌升反弹、中期反弹，就整个大盘的部分，年线跌破之后，它就走一个哦偏弱的这个空方式，但是它中间会有反弹行情，哦，年线在十月初，所以股市哦这个在崩跌的时候，你要懂得避开，利用技术分析的一些工具，实战派。在第一时间，如果你有发觉哦，就是有这个能力，在第一个时间就比人家还早动足先机，你就可以避开这个波段的哦这个跌幅。那在这边有出现十月底的这个反弹缺口，你在这边出现一个缺口之后，你就知道它酝酿一个反弹行情。那强反弹到底要强哪些族群？当然要看整个指标股的部分哦，整个指标股的部分。那今天我们跟大家聊过了盘中哦这个 Live 的节目。你观察一档股票是不是强势，要看它有没有持续性，哦，看它有没有持续性。那弱势股，弱势股有没有呈现一个哦消息面出来不好的消息，有没有呈现一个大跌？哦，这个都是消息跟股价之间的关系哦，有些不并不一定会反映当下的状况，有些股价会领先三个月到半个哦，三个月到半年先反映哦。所以说你看盘的技巧，我们等一下再来聊一下，我们先进一段广告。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五折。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五折。详情请洽02-2389-8689，2389-8689。启发投顾有粉丝团哦。向往花钱不犹豫的生活吗？想轻松退休不为钱烦恼吗？快掌握启发投顾分析师动向，线上解盘、财经解读、台股分析、讲座资讯、重点新闻，启发投顾粉丝团通通都有。锁定启发投顾粉丝团，让你财富满满满。逐梦专线02-2389-8689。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五折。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五折。详情请洽02-2389-8689，2389-8689。比赛我全力以赴，但这些我看了就害怕。要发票吗？帮我存载具。什么载具？安怎对奖？手机条码、信用卡都马西哦。中奖会自动通知，还可以自己查哦。发票用载具，环保又便利。财政部高雄国税局关心你。好，欢迎回到现场哦。那这是 Live 的节目，刚才已经聊过，要教大家怎么去看盘。看盘有一个技巧，你从每天的强势股跟弱势股，以及昨天的强势股跟弱势股身上，它有没有持续性，它有没有出现一个重挫，我们就以今天的整个涨跌五排行，我们现在看一下涨幅排行，这个都是比较无名，较无名的哦。卓越、金利科，这是今天当天的哦。现在 Live 的哦，这个。涨跌幅哦，这一档车用的，这是涨幅排行哦，涨幅排行。那我们来看一下跌幅排行，可成刚才跟大家聊过了，瓶盖股的很重要的一档股票，跌幅跌这么重，华远韩流概念股哦，大家的韩流概念股今天成为这个跌幅排行的第一名。那华新科这个波段涨价题材里面被动元件的龙头指标，刚才的大力光十月营收公布不好，所以今天的可成跟大力光都在跌幅排行里面，表示。今天是有受到这一则消息面十一月营收的影响，大家都知道，
十号开始要公布十月的营收，在一国营收在十号之前要公布。那我们看一下，继续看下来，今天的跌幅里面除了华新科、国巨，这个也是被动元件很重要的一档个股。那你在看盘的同时，玉晶光之光学镜头的指标股、凯盛瓶盖股、和生堂，哦，和生堂是这个被动元件，所以你就知道瓶盖跟被动元件今天当天的走势是蛮疲弱的。但就整个哦波段来看呢，我们可以切一下这个2492的这一档。之前跟大家聊过了，报复性反弹里面的被动元件反弹强度会比较弱，哦，因为它没有像矽晶圆的这个族群透明度这么高，所以在强反弹的同时，手脚要快，它进行一个反弹，你在它反弹还没结束之前，你要先懂得卖出哦，比别人家跑得快。这个是强反弹的 mega。 好，那另外整个今天我们来看一下，就整个目前瓶盖股非常的弱势，可成大力光，可成大力光，那这一档自保也是这个被动元件的，所以就今天整个架构来看，瓶盖跟整个瓶盖股跟被动元件是非常弱势的，康控也是瓶盖股，凯盛也是瓶盖股，玉晶光也是瓶盖股，所以你从第一页的跌幅排行里面你就知道今天整个瓶盖股受到很多受到十一月份营收不佳的影响，在龙头指标两档个股，也就是可成跟大力光的这个带领之下，台股也顺势的又去跌破了这个月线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月线的位置，月线的位置9840，黄色这一条。那接下来这一条上升趋势线，刚才跟大家聊过了，上升趋势线现在目前我要放大，微幅跌破，所以实战派。看证据在做动作是看证据哦，不是。我们来看一下，很多人做股票都想要在台北股市有一个赚钱的这个希望，但是为什么往往事与愿违？很多人用了错误的方法，金贼良就要用本益比哦，本益比的迷失。今天正哥就利用这个，我们今天盘稍微跌一点点，我们讲一些正确的观念，推升股价的原因是盈余成长，不是本益比。本益比是过去本益比哪会赚钱？大家的股价除以 EPS 哪才好赚？大家就拢赚钱啊！推升股价，股价是反映未来三个月到半年，所以推升股价的原因不是本益比低。很多人，甚至包括很多老师包括很多老师都在用本益比做股票不是只有散户那为什么他们会陷入这种迷失？没有一套完整的方法跟逻辑股市输家常常用本益比在做股票本益比呢叫喝者，就没有什么一些技术面就可以推估出来。本益比就是整个股价去除以 EPS， 如果这么简单，它反映的是一个过去的现象，但是股价它是最领先的指标，它反映的是一个未来。所以你常常看到有一些盈余在衰退的，本益比很低的完全不会涨，为什么？因为它这一季跟上一季相比是呈现一个衰退，它在今年跟去年相比呈现一个衰退，所以当你觉得说它股价跌下来的时候，你会觉得莫名其妙。因为有些股票有赚钱为什么？有些股票明明有赚钱，为什么本益比这么低了就是不会涨？因为它盈余呈现衰退。所以现在重点来了，推升股价的原因除了技术面要够漂亮之外，基本面的部分，盈余成长才是推升股价最重要的关键。盈余成长才是推升股价最重要的关键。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这一季跟上一季相比，你呈现了一个20%到30%的 EPS 的成长。今年的 EPS 跟去年相比，假设今年 EPS 是5块钱，去年是3块钱，那这样子就是会涨。那假设本益比，你常常在用本益比错误的方法，假设去年赚7块，今年变成5块半。股价跌到50-60块，你觉得它很低？事实上，它盈余是衰退的，这一种股价是不会涨的这种是不会涨的。所以说，今天我们就用一些时间跟大家聊过正确的，你操作股票你要短谈，有一定的方法，不是什么本益比，不是逢低买进大家都在逢低买进啊，低还有更低。我们来看一下，很多人喜欢用逢低买进这个字眼你看惯了国巨1300块，你点来的逢低买进高百嘛低，800嘛低700嘛低，600嘛低加破200日线，哪个里也低。你一路900多，1000开始一张一张一路买下来，一路摊平
你都逢低买进，那低还有更低，谁知道最低？谁知道最低？所以你要看整个股价面的表现跟整个盈余成长。假设它的盈余没办法再出现成长了，那它就没办法再推升它的股价。哦，这是很关键哦，影响股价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哦。哦，不是本益比够低就可以买。股票如果这么好操作，大家都好养人啊啦。好、哦，股价去除以 EPS 就是本益比，这个连国中生、高中生可能都知道。哦，也许哦，一些二十岁刚来操作股票的这个小朋友都知道。哦，二十来岁的哦，都应该知道什么是本益比。那本益比如果有这么好用，那大家都是好养人哦，就股价去除以 EPS 就这么简单。所以本益比是无用的，在正常的情况下。80%-90%的情况下，事实上，本益比是无用的。你如果说有洞悉这个迷思的话，表示你在股市哦有一定的程度哦有一定的程度，我们再来找好方法。有一定的程度之后，我们再来找好方法哦，不是错误的方法一直沿用下去，摊平啊哦喜欢逢低买进啊哦很低了啊低谁知道低还有没有更低对不对？如果它业绩一直衰退，当然是还有更低。啊、接下来我们除了刚才跟大家聊过了。本益比这是没用的哦。那这个波段事实上我们有跟大家分享一些股票，那我们有用一个比较好的方法跟逻辑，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波段里面哦，曾经跟大家在大盘还没去破月线之前，我们是跟大家聊过这一档田哥哦，这一档田哥哦，我们来看一下这半个月来它的表现哦，事实上它开始在震荡了，但是它有没有在我们跟你讲之前哦之后就开始呈现一个攻击角度有没有陡峭？啊，那这样有没有陡峭？有没有过五关斩六将？有没有喷出大涨？哦，这是大概三个礼拜前跟大家分享的。哦，我们实战派就是有这个能力领先，先告诉你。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档，也是大概两三个礼拜之前跟大家分享的。哦，美丽时光，我们再来做一个哦，大盘今天下跌，我们来做一个检验。1795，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档美丽时光它的题材。当然，它现在出现震荡了，不用过度追价了。但是它这一段期间大盘在这边跑跑球，它有没有呈现一个攻击角度陡不陡峭？有没有创新高？有没有创新高？那这今天星期四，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礼拜，也就是上个礼拜我们会员进场之后跟大家分享的，这个礼拜一跟大家分享的这一档哦，窄板王3037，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虽然哦呈现一个震荡。但是它这个波段的走势有没有跟大盘一样破月线？有没有？它是强于大盘，所以股票操作有方法有逻辑。哦，股票操作有方法有逻辑。那今天星期五，下个礼拜五，哦，盘势在这边震荡最好。为什么？有一些标码，它在这边会慢慢的来做酝酿，也就是说盘势在压回的同时，有会出现一些压不扁的玫瑰，打不死的蟑螂。那这些股票。通常就会成为下一个波段，如果大盘止跌的先发部队。所以说下个礼拜五很关键、很重要的标股讲座的哦，台北场哦，台北场12月14号星期五晚上的7点到9点啊，盘势在震荡，你要透过什么样的方法哦去选到下一个波段哦？如果说大盘又继续反弹的话，到底哪些个股可以一马当先冲出去？前一个波段很明显跟大家聊过了哦。大盘有些股票过这个点的，这个都是一个方法逻辑哦，正确的方法逻辑哦，不是在那边看本益比在那边操作的。你的股价如果去攻过这个点的，它就有机会成为下一个波段的哦，下一个波段的标码股。但大盘现在又来了，又跌下来了，又跌下来了哦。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基准点，下个礼拜我会告诉你，如果哪些股票攻过那个基准点的话。它就会成为接下来如果大盘开始出现整理讯号哦，甚至开始止跌反弹的这个讯号的时候，有一批股票它跟一般的会不太一样。下个礼拜哦，下个礼拜的这个礼拜五晚上7点到9点，台北场哦，台北场标股讲座，用正确的方法哦来选出下一个波段的标码。那今天有些股票很多这个投资朋友都做套牢了哦，都套牢了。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开放持股诊断。前三名哦，来电的前三名哦，小弟郑哥本人我亲自回电
小弟郑哥本人我亲自回电，那我们明天见，谢谢各位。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为投资人打造全新的台股直播室，超强名师阵容，直播现场即问即答，盘中及时为您解答。即日起，每天早上9点开始，敬请锁定运通财经台台股直播室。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50%。启发投顾杨老师庆祝开播，即刻加入会员，全面50%。诚请你洽02-2389-8689，2389-8689。启发投顾有粉丝团哦，向往花钱不犹豫的生活吗？想轻松退休不为钱烦恼吗？快掌握启发投顾分析师动向，线上解盘，财经解读，台股分析，讲座资讯，重点新闻，启发投顾粉丝团通通都有，锁定启发投顾粉丝团，让你财富满满满。逐梦专线02-2389-8689。启发投顾，启动财富成长，发现幸福人生。想带家人出国旅游却难以实现，想为家人换车你却迟疑了，也让缺钱成为你的理由，让启发投顾协助爱家的你打造幸福美满的家庭。选择启发投顾，获利轻松入袋。致富专线02-2389-8689，02-2389-8689，启发投顾。